醒啊。台台台常常排队人龙看不见尽头，有民众直击卫生福利部台北医院筛检站外头涌现人潮，大家都在等做 PCR。 记者实际来到位在新庄的卫生福利部台北医院，现场虽然下着毛毛细雨，但也可以看到民众撑着雨伞在现场等候，而这排队人潮是已经从侧门的筛检站排到医院大门，从医院外头绕了一圈队伍折返排到第二轮。询问院方说不清楚影片何时拍的，但单日只能收2100人，几乎天天额满，地方量能喘不过气，这心声中央听到了。指挥中心会为北基桃再增加，这两天就会增加9个。北基桃先加开9大筛检站，类似车来速，而地点也已经选定。新北市在汐止、三重、江子翠各有一站，台北市除了一个地点还在评估，另外2站选在自由广场和市立体育场，基隆市则在市民广场，至于桃园在大园龙潭。而这9大筛检站，每站预计单日可筛500到1000人。指挥中心说，最大量能全开，单日可筛22万人。以现在单日确诊6.5万人来说，一天验10万还不到瓶颈阶段。如今中央地方合作加开筛检站，只盼量能赶上疫情传播速度，别让民众想知道自己有没有确诊，都得像这样大排长龙。华视新闻高翠李琦提新北报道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